远嫁的我今年又回不去了。哥哥和嫂子寄的烧鸡，还有其他自己喜欢的东西，久违的味道，特别好吃。吃着吃着想起了亲人。远嫁嫁得好，忧伤少一点。嫁得不好，苦的是自己。女人这辈子最亏欠的是自己和父母，多分点爱给自己和父母。说着说着又忧伤了。谢谢大家的观看，腊八节快乐，记得喝粥哦。此视频都是满满的爱，来自远方亲人的爱。